大家好，我是蒋小陈。最近这段时间呢都没有给大家更新视频啊，因为最近晨晨确实比较忙啊，忙着装修那个门面，也就是那个菜鸟驿站的门面。我现在去我们县城的店，去我们县城里面去看一下我的店面怎么样了，给大家看一看装修这个店面花了多少钱之类的，好吧？咱们现在就开始走。去我们的县城，兄弟们，现在马上就要到我住的门面那里了，就在下面100米左右。这些位置还是比较偏的啊，反正说偏也不偏。看见了吗？我的门面就在那里，菜鸟驿站。咱们直接把车停到门口去。这个就是门口的大门口的位置，这个就是投资了2万多块钱的菜鸟驿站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电脑，还有打印机，小票打印机，然后呢还有2个监控，然后呢还有一个 PDA， 还有一个 PDA。一个烟雾传感器，还有3个货架，准确来说是4个货架，但是我这里呢只能摆3个。还有一个小推车，还有这个地胶都是自己出钱买的。2万2千多块钱吧。我觉得我这边的人流量不是很大，但是呢，我最近也没有做什么事情，也没有上班，想着呢就是找一个事情来做着，不然一天耍着太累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在这里呢，我也将就好带人啊，就是带我家儿子，带我家小孩。哎，昨天有一点感冒了，喉咙好痛，希望大家晚上要盖被子啊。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双击点个赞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